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说生活。冰箱里面我们都会放一些冰冻的肉，可是冰箱的冻肉呢也有保质期，每种肉的保质期呢都不一样。下面跟我一起来看看吧。冻肉的保质期呢是6个月，超过保质期后，肉的颜色会变黄，营养也会逐渐降低，所以冰冻的肉最好不要超过6个月。其中牛肉的性质比猪肉和羊肉要稳定，瘦肉比肥肉的保质期要长一些，鸡肉、鸭肉、鹅肉、鸽子肉等畜类冰冻的时间为8个月，鱼、虾、蟹、贝保存时间呢为6个月，4个月以内呢是最好的。有些人喜欢冰冻一些开水炒过的青菜，其实蔬菜呢也有保质期，比如豆角、玉米、板栗一般都是5个月，冰冻的包子、饺子、汤圆、馄饨冰冻的时间为2个月。如果是腊肉、熏过的肉呢，保质期保存的更久，腊肉一般保存的时间为12个月左右，要低温保存。建议大家最好是买多少吃多少，毕竟冰久了之后味道呢也不好。希望今天的妙招呢可以帮到大家，学会了转发分享给家人朋友，可以帮到更多人哦。谢谢大家观看说生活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